どうぞ。何か欲しいものがありますか？格子と新聞もください。わかりました。乖乖待着，我一个人呢，吃不下。不信你试试，啊，真的很痛吗？去吧。肚子不疼了？为什么开我箱子？你这样贸然行动是会出事的。徐督军在上海的根基很重，你以为买通了上海防守司令就可以把上海翻天吗？这是不可能的。其实啊，我这么做是在帮你，我是为了阻止你犯下大错。既然背叛了我，还说为我好。少帅，你这话说的，我对你的真心难道你感觉不到吗？日本人 ，Japanese。OK，Be quiet， or I will kill you。OK。Someone will pick me up under there. If I don't show up.Come with me. No! Relax. And now, you have to stay with me. I will let you go. Get out. Stay here.刚才跟你出来那个女的是谁呀？你还记得徐曼吗？嗯，她当了叛徒，我在处理她的时候被那个姑娘撞见了。那你是不是应该把她给……小心小心，麻烦让一让。她能听懂中文。
追。穆婉清，你差点把我骗了，我还以为你是个日本人不碍事儿。你要干嘛？就得委屈你这段时间跟我靠在一起，防止你捣乱，没什么问题吧？老实点儿。站住！不要动，保护少帅。真的是你，刚才电梯里那个是你丈夫？他不是我丈夫，是他绑架的我。绑架？少帅，人已经跑了，整个酒店搜过也找不到。跑得够快的。婉清，那个人为什么要绑你？我和他是一艘船来上海的，我在船上看到他杀了人，他就把我给绑了。杀人？嗯。他是什么身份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来接他的人都喊他少帅，可能是个军人。你是说这个女的拿着布防图被督军府的人救走了？这是最坏的可能。我早就让你杀了他，你就是发善心。如今北京政府分量最重的就是徐伯钧和裴勋，如果裴勋不在上海，即便我们兵变成功了，让徐伯钧认了栽，那裴勋也可以借着北京政府的名义讨伐我们，这样对我们非常不利。可如今裴勋人在上海，我们可以逼他和徐伯钧一起表态，以绝后患。老吴，谭家军现在就在城外，而且我已经下令，今晚必须动手。你下命令之前为什么不跟我商量一下？我这是在救你。这个时候，你必须破釜沉舟，才有可能活命，明白吗？老吴，你只有这一次翻盘的机会，时间不多了，成败在此一举，你信我一次，我们多半他的。报告，进来，司令，战报。司令，战报。怎么样？我说过我们不会输。这上海滩能者居之，所以啊，老天都在帮我们。哎，我说，你怎么敢冒这么大的险？是不是就没你怕的事儿？你知道这一天我等了多久吗？我可是准备了整整十年。是。我谭家军的弟兄们终于有了安身之地。为了今晚的胜利，干一杯。啊，这徐伯钧啊，现在还在木工馆参加舞会，为他的五省联军筹款呢。他可万万想不到，这上海啊
马上就要变天了，走吧，我们也尽尽地主之谊。走。如果都没有异议的话，我裴猛仁现在就可以宣布了，华东五省联军总司令由岳成督军徐伯钧担任。我反对。 知道私闯木工馆的舞会是什么下场吗？我是谭家军少帅谭玄林，江城镇守使谭子尧是我的父亲。谭玄林，<笑>我当是谁？原来是谭子尧的遗孤啊！我这次来啊，正好趁着大家都在，宣布一个好消息：上海防守司令部。 已经由我接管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们的人身安全都由我来保证。现在上海防守司令部只听谭少帅的命令。好啊，谭玄林，你竟然跟我玩阴的，你这是造反！这上海十里洋场。 本来就是能者居之，你徐伯钧可以，为什么我谭玄林就不行呢？把他抓起来！我看谁敢！别动！谭玄林，把枪放下！原来是徐督军的公子。谭玄林，你到底想要怎么样？ 徐督军，只要你和裴督军联合向全国通电，承认我对上海的管制权，我立马放你们出城。你没有资格跟我谈条件，我就是不发通电，你能奈我何？在场每一位的性命都比我谭玄林的值钱，但是，如果我把上海向革命军敞开呢？你们这些高高在上的督军。 还有镇守使们，不就被我一锅端了吗？<笑>你要挟我？没有筹码，怎么谈条件？徐督军，要么你就安安稳稳地做你的联军总司令，把上海让给我，我帮你管着；要么我就向革命军投诚，让你们再上一次战场。怎么样？二选一，选吧。 文清，你要干什么？放了徐少帅，否则我开枪打死你。穆小姐，我们又见面了，真是冤家路窄啊！放了他，我跟你走。文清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爸。 我必须去拿回母亲的骨灰盒。这位谭先生，我给你做人质，你不要再为难我们穆家的客人了。妈，这丫头疯了吧？好一对亡命鸳鸯，你倒是给我证明，你比她更合适。我是穆家的长女，又是徐家的儿媳妇。 你把我带走是一箭双雕，同时掐住了两家的喉咙，还有谁比我更合适的？徐家的儿媳妇儿，我。
今天徐家来这里就是来提亲的，刚刚在座的各位都看到了，是我和徐公子跳的开场舞。好，看来没有人比你更合适。吴香英，把人带走。姓谭的，带我走，放了穆小姐。带走。请吧，穆小姐。徐杜鹃、裴杜鹃，穆小姐的命就交给你们了。我希望明天一早能看到通电。徐少帅，请。徐少帅，不知道你这次带来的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啊？我要和你单独谈谈。你若同意约法三章，交出兵权财权，并解散谭家军，这样，我父帅不仅发通电承认，而且会以徐家门生的名义向陆军总部举荐你。等委任状一到，你就是名正言顺的上海司令。良禽择木而栖，此时入我督军府门下，不正是一个好机会吗？良禽择木而栖这句话说得特别好，我很认同。那我怎么才能确定，在你父亲眼里，我是那只良禽呢，还是肥鹅呀？你说我要是凭借一意孤勇占领了这上海，那这在同意了约法三章之后，这兵权和财权全部交上去，那我这督军门生和这上海的司令，我才能做几天？你信不过我父帅。徐少帅，这话不对啊。你们非得逼着我把兵权交上去，不也是信不过我吗？谭少帅，你带兵进上海的时候，就应该知道自己已经捅了一个大娄子了吧？你我各退一步，是解决这个问题最体面的方法。你也不想，上海这十里洋场变战场吧？徐少帅，我这个人呢，不贪财，不弄权。这兵权、财权全部都交上去，我都没有问题。只不过，我谭家军的兄弟们跟了我十年了，不给他们找条活路，我不可能撒手不管的。这个简单，我可以把你谭家的兵安置到产业里做工人，只要他们愿意脱军装、缴枪、卸甲归田，我保证。督军府绝不会为难他们。嗯，好，你怎么能答应呢？这约法三章就像三道紧箍咒，财权兵权上交，你谭家军解散，你就成了光杆司令了。这徐伯钧要是秋后算账，我们只能坐以待毙呀。哎，老吴，你放心，这只是权宜之计。先哄着徐光耀，让他老爹发了通电，先让我坐上这上海的司令位置再说。咱们现在没权没钱，这光脚的还怕他穿鞋的不成？少帅，是不是通电来了？哦，果然不出你所料，各省督军啊接到了徐伯钧和裴勋的联合通电，任命你为上海城防司令。这些贺电啊都是早上收到的。哦，对了，陆军总部的委任状。看来穆老板是下了血本了。这门生二字有点碍眼呢。徐督军，感谢徐督军对我的信任与支持，我一定恪守军人天职，履行保境安民的职责，守护上海一方平安。你们两家儿女亲家团圆难得，我就不多打扰了。不过徐少帅，这么一个如花似玉的姑娘让你捷足先登了，好福气。哎，什么叫捷足先登？司令，你的箱子。婉清，你把话给我说清楚。婉婷小姐，不要太过分了。是谁太过分了？明明和你定亲的人应该是我。二女征夫，哼，真是天助我也啊。这话我怎么听不懂啊？
你听不明白就对了。哎，司令，刚才你为什么不把那个箱子拿回来？老吴，现在我要是把箱子拿回来，那到时候怎么让婉清小姐再登门造访？两个时辰拿下了上海，这才是我们战无不胜的谭家军。谭家军，谭家军。徐伯钧的兵在上海养尊处优惯了，根本就不禁打。这上海滩啊，迟早是我们谭家军的，到时候也轮到你们养尊处优了，可绝对不能变成那个样子。放心吧，司令，我们都是过过苦日子的人，再说了，流浪过十年，好不容易有了个安定的住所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珍惜。哎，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，跟着我好日子还在后面呢。那是您15岁就带着我们南征北战讨生活，跟着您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，我们绝对不会丢脸。怎么样，兄弟们都安置妥当了吗？报告司令，所有的将士训练生活都安排得非常好，放心吧。接下来你想怎么办？既然谭玄龄答应了咱们的约法三章，那我自然是盯着他执行下去。约法三章当然要盯着他执行，除此之外啊，还要盯他的错处，要抓住他一些把柄以备不时之需。就这么把上海给了那个马匪崽子，我这心里始终是窝着火的。且看他们能蹦跶几天吧。是。我的东西呢？哦，你说的是这个吗？我记得里面有一段写的特别好，情真意切。好，我不说了。但是我觉得你爸爸可真不是个东西，这儿子刚死就带着老婆的丫鬟还有他的私生女登堂入室，真的不像个父亲。我家的事用不着你管。我把赌注下在你身上。你是想和我做交易？聪明，没错，我就是想与你做个交易。只要你从穆家帮我弄出军饷来，日记本我就还给你。你未免太高看我了，我只是个寄人篱下的可怜虫，帮不了你。好，那你最好尽快做决定，不然那些个小报的记者已经要花大价钱买你的日记本了，我怕我忍不住金钱的诱惑。你还给我。不给。怎么了？怕了？我一向认为啊，这是我的众多优点之一。说吧，你要多少军饷？5万大洋。不过才5万大洋啊，我还以为多少钱呢。听穆小姐的意思，财大气粗啊，厉害。不愧是上海第一大亨的女儿，区区5万大洋都用不着穆家出钱，我妈妈的陪嫁就付得起。等我筹到了钱，我再联系你，到时候我们钱货两清，怎么样？哎呀，原来我老婆这么有钱啊，我现在都有点舍不得让你走。
少油嘴滑舌，你最好信守承诺。我对你只耍流氓，从不赖账。等我电话。这是，哎，来了。小叔叔，好嘞，小叔叔，小叔叔，你这新官上任不是很忙的吗？怎么有空来看我？那大明星不来看我，只能我来看你了。哪有？你现在可是炙手可热的新任上海王，我怕去找你不合适。这有什么不合适的？我是你小叔叔，我看谁敢说三道四。是吗？嗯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我就不避嫌了。哇，小叔叔，你这办公室可真气派。嗯。哎，你带我来这儿，真不怕被人看见啊？我们家双儿长得这么好看，我为什么要怕被别人看见？哼，没想到我一个演戏的，以后也有上海司令撑腰了。放心吧，只要有我在，全上海滩都得给你面子。面子我自己挣，不用借你的威风。真没想到啊，当年在战场上我捡回来的小丫头，现在变成大明星了。当年你也才15岁，没比我大多少。那又怎么了？那也是大，你不还得管我叫小叔叔？切！这里就是了，你看看啊，这里呢就是你的办公室，这个是卧室，这里边还有一张大床。这床板都是上好的紫檀木，来，你来感受一下，特别舒服啊，够宽够软。哎，不管几个姑娘都能睡得下。我来上海是来协助你办理上海房屋的，不是金屋藏娇的。徐督办，你是不懂风情啊，你总得生活吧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既然咱们说好了约法三章，那就得赶紧执行下去。用兵用钱流程规则我来定，至于谭家军的解散安置，恐怕还得谭司令你自己处理。生活上我没那么讲究，给我一张行军床就行。行军床？哦，好，行军床好啊。徐督办很懂情趣啊。我马上办啊。谭四、双儿，走了走了，给徐督办买床去。司令，买东西这种事儿你吩咐我一声就行了，干嘛还亲力亲为啊？你不懂，我是不想跟徐光耀面对面的待着。这是为何？这徐光耀来找我，无非就是想谈谭家军解散安置的问题。我先躲他几天吧。切，反正你老人家都打算阳奉阴违了，你就答应他呗。躲什么呀？我答应的太快，徐伯钧会起疑心的。我先躲他几天，然后再让他对我施压，我再妥协，这会让他觉得我是迫于压力才妥协的，这样他就不会起疑心了。嗯。哎，但是你这躲得过初一，你也躲不过十五啊。十五到了，事儿就办完了。小叔叔，这张床不错。行，叫他吧。好。哎呀！大明星，怕别人认出来啊？我怕什么呀？我是避免别人误会我是你谭司令的女朋友，耽误你的终身大事。你要是不介意，我就不带了。带着吧。谭四，你陪双儿逛逛，我去去就回。嗯，你去哪儿？啊，我还有点事要去办，让谭四陪你逛逛啊。哦，老板，您帮我看看这个平安扣能不能修啊？价钱可不低啊。价格不重要，麻烦你一定要帮我修好。200大洋吧。
200就200。老板，你看看这儿，这些首饰。这个呀，顶多1000大洋。1000？不可能啊，这都是我妈妈的陪嫁，这条项链就上万。小姐，你看看这几样首饰啊，都是样子货，看着唬人，其实啊都是碎钻拼的，不值钱。再说这兵荒马乱的，这珠宝又不当吃又不当喝的，我给你1000大洋啊，都是良心价了。难道是崔连凤动了手脚？老板，要不您再加一点吧。不行啊，这1000大洋已经是死当的价了。您再仔细看看。哎呀，真的不行。哟，这已经死。这不是财大气粗的穆小姐吗？怎么又是你啊？这不是巧了吗？我要是不来啊，都不知道你都沦落到当首饰的地步了。小姐，你考虑好了没？当还是不当啊？这些都是你的首饰？我妈妈的。那你为什么自己不留着？哎，小姐，你要是后悔的话，可以拿回去。就当了吧，不当我付不起您工钱。啊，好好。哎，老板，这姑娘欠你多少工钱？啊，200大洋。哦，明天你到上海防守司令部去领钱，就说是谭司令批的。是司令长官，这工钱算了，我不要了。别，我不要了。差你的。一分都不会少。谢谢老板。你干嘛老跟着我？我没跟着你啊。你是不是跟踪我？我跟踪你干什么？啊，对了，你那个假未婚夫啊，现在住在司令部，只要我一回去，他就要跟我谈公事，我又不想和他谈。哎，对了，你别跟他说在这碰见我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和他谈公事啊？我为什么要和他谈公事啊？这上海滩的风景啊，灯红酒绿，你闻，整个空气里都是纸醉金迷的味道。哎，答应你的钱我会给你的。你怎么给？女孩子不要太逞强了，你已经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。谁说我山穷水尽了？我有的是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卖身吗？那个是谁呀？她是华商总会会长穆志远的女儿，穆婉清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在穆家势单力薄，孤掌难，你需要，而我正好也需要你。这是你妈妈的遗物，留着吧。你不是也没钱吗？干嘛帮我付钱？笑话。我差的是军饷，数额巨大，不多你这200大洋。穆姐姐，你说像他们这种督军府的少帅，该怎么套近乎呢？你想套近乎找我呀？你哥我可太有经验了，知道吗？你怎么来了？你是不是跟踪我？你什么你啊？你看你啊，一脸横肉，凶神恶煞。女孩见了你都得躲着走。我行情好得很。我告诉你，别以为你当了上海司令，你就可以欺负弱小。你信不信？你要是敢把我锁起来，我明天就登报，我要跟你脱离关系。打断你的腿！别跑！四小姐还是个孩子，你干嘛这样对她？你不知道，丫头欠管教，之前我一直带兵，就没有好好管过她。这世上还有谭司令治不住的人啊？光耀哥，我今天刚搬过来，顺便和你打个招呼。听夫人说你出去办事了，连饭都没有吃。帮你带了点宵夜。
先喝杯牛奶。谢谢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都没来得及给你接风。没关系，事情处理怎么样了？过两天就是妈妈的葬礼了，今天去了趟排尸店，都打点好了。你可千万别累坏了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可尽管跟我提。对了，光耀哥，以后晚上就别单独来我房间了。为何？婉婷也不喜欢看我们待在一起，我们还是避避嫌比较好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用得着避嫌吗？但是上次从司令部回来，婉婷就闹过一次了，我们就别折腾了。我和她又没什么，到底有什么好闹的？但是婉婷一直觉得自己是你的未婚妻啊。那是她一厢情愿罢了。光耀哥，现在这个家，崔姨是女主人，婉婷是大小姐，我真的不想惹麻烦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先回去吧，快点啊！那你要记得吃啊。好，我会的。早点休息啊，拜拜。你的意思是答应跟我合作了？是。那既然是合作，我有两个条件。说说看。第一个，作为合作伙伴，我们要互相信任。以后你算计人的那套别用在我身上。第二条，合作伙伴嘛，就是要互惠互利。你对我好，我自然会报恩，但是你休想索取无度。行，我答应你。不如这样，我先让你在穆家站稳脚跟。等你有了话语权之后，再帮我筹集军饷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要怎么让我在穆家站稳脚跟？我已经送了一个靠山，进了穆家。你是说光耀哥？嗯。所以这都是你算计好的？我从来不打无准备之仗。这孤男寡女，荒郊野岭。关我什么事儿？真是！谭四，备车。是。我总是在想，如果他们两个还活着该多好，我就能和他们在一起，陪在他们身边。婉清，你还有我，我会陪在你身边的。没关系，反正这么多年我自己也习惯了。司令，你是看不见的，你就是把眼珠子塞望远镜里，那也看不见。你说这徐光耀啊，表面上正人君子，这佛门重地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这……你说人家徐督办跟穆小姐的良辰美景，咱俩跑这儿这荒郊野岭的挨冻干什么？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司令，这样，你要实在想去，咱俩现在就下车，现在直接过去，好不好？你傻还是我傻呀？啊，那出去不就穿帮了吗？行。待着吧，待着吧，待着吧。
原来是你啊。我不冷。凭什么？放心，我会尽心尽力的护你周全。这个家伙昨天在穆小姐为母守灵的时候闯入法源寺，欲行非礼轻薄之事。啊，你。他说他是穆夫人的人，是穆夫人指使他这么做的。我事关夫人名誉，我特意把人带来交给穆公方便盘问。文清，这件事情是爸爸不好，考虑的不够周全，应该派人和你一起去。姐姐，我真的不是有心要害你的，我也是被那些人利用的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好不好？一切都听爸爸的。闭门思过一个月，哪儿都不许去。穆世伯也真是，怎么就不会替你想一想？你也不用替我打抱不平。和当年哥哥死后，我爸爸马上就把崔姨和婉婷接回家相比，这又算得了什么呢？我明白了，这样的虎狼之家，我不放心让你一个人待着，我来想办法。我想请婉清担任我的外文秘书，婉清也答应了。谭司令这边没问题吧？行，明天让穆小姐来上班吧。如果她一个人不行的话，我再给她找个帮手。我和婉清自小便认识，我很了解她，她分内的事一定会做好。我这就去告诉婉清，先替婉清谢过谭司令了。啊，不客气啊。只要你肯帮我，我就给你一万大洋。两万。谭四，今天这茶有点淡。哦，那我回头去看一下，换一个。三万总行了吧？莫小姐，请吧。五万，我给你五万。谭四，倒茶。司令，你这是要出去啊？哎呦，五万小姐来了。
喂，今天不是第一天上班吗？怎么人没来啊？少装算了，我有话问你，老地方见。好。为母亲守灵的那一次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可靠的盟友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忘恩负义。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以后我们各走各的路。这是顾月商小姐的电影首映礼，她希望您和穆婉清小姐可以一起参加。你们司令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我们司令让我转达您，他答应您的事儿一定会办到，只是对于女人，不能硬碰硬，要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。你们司令果然是身经百战。是魏先生吗？商务印书馆的。对对对，小姐，是你在找翻译吗？嗯，你英文日文应该都可以吧？是的。我跟你讲啊，你要是翻译好了，我可以给你双倍价钱，而且这活天天都有。啊，那小姐，我是在这里面上班吗？你一会儿翻译好了再送过来。两个小时之后，你到楼下，我下来取。啊，给。走，站住！干什么的呀？我是来取文件的。取什么文件？来看看。哎，你们干什么？哎！不要动，别动！你们干什么？私自将保密文件外传，这是要上军事法庭的。这是你们徐督办让我翻译的，他是我找来帮忙的。我可是你们徐督办的秘书，我们现在需要关你禁闭，一切都等徐督办回来再说。哎呀，婉婷小姐，真是抱歉，手下不懂事，有眼不识泰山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就是的，你那两个士兵也太不懂事了，二话不说就把我关在里面。谭司令，你可得好好管管你的兵。管，必须得管。你听，听见了吗？这给你出气呢。行吧，不过。怎么是你来了？关二哥哥呢？哦，你说徐督办啊？他好像是去陪婉清小姐一起去看电影首映了。这个时候，应该电影结束了。什么？看电影？哦，好像还是情侣座。哎，哎，婉清小姐。可以了，晚上还要盖呢。是。上班第一天就搞出个军事机密外泄的错误，这时间要长点啊，农又不知道会出什么事呢。那要是让那个小贱人去，岂不是便宜了他天天和关二哥哥待在一起？司令部也是军事机关，他也是去当秘书的，要干活的呀。农以为他是约会呀？算了算了。不去了。你说你做事情搞拎不清，五万大洋呀，就买来你去司令部上班一天，白白打了水漂呀。请吧，我的秘书小姐。遵命，长官大人。婉清小姐，欢迎欢迎啊！以后还请谭司令多指教。指教谈不上，这督办大人钦点的秘书，那自然是要关照的。这间办公室就在你的办公室隔壁，但离我的办公室却很远。穆小姐是我的秘书，这样不太方便吧？哎呀，徐督办，是这样的，你办公室隔壁的房间呢是档案室，这对面的房间又是吴副司令在用，实在没有合适的位置了。不如就让穆小姐将就一下。
没事，我是可以将就。哎，我就知道。那既然婉婷在的时候也没有专门的办公室，那我也不方便搞特殊，我就去徐督办的办公室吧，这样工作起来也方便，对吧，关小刚？不，婉清小姐说的对，那就不必麻烦了。我们走。哎，不是，不是那这间，我。喂。喂，关小秋啊。哦，谭司令。那个，你把婉清借我一下吧，让他帮我翻译一下文件。哦，好嘞。哎呀，进来。我今天能来上班都是你算计好的吧？所以你为什么瞒着我？你妹妹白送来的钱，我为什么不要啊？这不也是帮你减轻负担吗？谭司令这算盘打得可真精啊！我们两姐妹给你拿钱，你真当我们穆家是摇钱树了？那不一样，你是我精挑细选的，她呢，只能算是个赠品吧。但是婉婷小姐一天50000大洋我都给换掉了，我对你不薄了。我是不是要谢谢谭司令啊？叫我来干嘛？啊，这个文件你帮我翻译一下，来坐这儿。谭司令的文件还需要我翻译啊？翻译处放假了，这些文件我有用，快点。你说你现在已经是徐光耀的私人秘书了。这俗话说，宰相家人七品官。这你在这些想巴结督军府的人眼里是正当红的人物啊？我这正当红的人还不是被你呼来唤去的？咱俩不一样，我呢是新官上任三把火，这掺沙子、拜码头、买旧账都得银子打底。可这督军府不给我拨军饷，我还正愁拿什么烧呢。邵婉婷的钱啊，她不是对你很大方吗？哈，怎么了？吃妹妹的醋了？少油腔滑调。哎，你，你又消遣我？我没消遣你，我只是不想让你在徐光耀那屋老待着。无聊。哎，等等。这个给你。你不是说这是我下的诅咒吗？扔掉。这个不是咒，这是法源寺的平安符。我听方丈说，你求了两个。一个。这给谁的？要你管。这如果是给徐光耀的，那应该早就给他了。难不成是给我的？你不要自作多情，这两个都是给我自己求的。是吗？那你为什么跟我吵完架就把它扔了？我想扔就扔，你管得着？穆小姐，司令，穆小姐这是怎么了？这都没看出来，是被我的魅力征服了，害羞了吧？好，您说什么就是。签字。故意戏弄我，早知道真的应该给你下个咒。司令今天怎么没来？他呀，跟财神爷约会去了。财神爷？还是个女财神。不错，手笔很大。你是怎么说动你爸的？这钱可不是白给的，我还有一个条件。说来听听。听说现在日本商会在青岛、天津收购了很多中国的纱厂，而且现在还开始在上海倾销洋纱。
如果有一天他们染指上海的市场，我希望你站在穆家这一边。哟，小可怜咸鱼翻了身，算盘打得挺精明啊，不准备自立门户，要与穆家荣辱与共了。如果有一天你谭家军的棉衣绷带要找日本人买，你还会觉得我精明吗？我果然没看错人，你比我想象的更聪明。但是你没有我想象的坦诚。男人嘛，不要听他说什么，要看他怎么做。你表面上嘻嘻哈哈，对什么事情都无所谓，其实你心里根本就不相信任何人。你对我也不是完全坦诚，比如那个平安符。那个平安符就是……我们是合作伙伴吗？我为你祈福，给你平安，不是理所当然。你这么说话，我有点不太习惯。那你从今天起开始习惯。别这么看着我，我的眼睛里没有阴谋诡计。我信。你说这谭玄林真是的啊，逼我们承认他是上海王就算了，现在还邀我们去参加什么破庆功宴，这根本就是得了便宜还卖乖嘛。这倒不要紧，他办这个庆功宴也好，我倒要当着沪上各位老板的面问问他为何迟迟不见他遣散谭家军。哎呀，不得提啊，这种样式的军礼服只有在阅兵或者是大帅就职典礼的时候才可以穿。他未必不知道这衣服不得体，你们觉得他只是请客吃饭，但对他来讲那就是荣登宝座。虽然有名无实，但他想让所有人都知道他才是上海王。谭司令，历任上海防守长官手底下有私兵的，你谭司令还是第一个。说实话，一个没有番号只听令于谭司令的军队留在上海，不光是徐督办，我们也是颇为忐忑。谭司令治下再严，但也保证不了个别散兵游勇作乱犯事，所以我们希望谭司令能给个期限。给个期限，我们大家也给做个见证。各位，我怎么听这话像大家防着我呢？那谭司令迟迟握着私兵不放，又是在防着谁呢？我能防着谁啊？那就应大家所言吧，给个期限。徐督办，你这是在逼我。不敢，都是跟谭司令学的。
疼，否则我毙了他！你已经被包围了，放下！把枪放下，我慢慢说。现在，我可以换他了吗？关耀哥，别动，再打死你！一把鼻涕一把泪的，真被吓着了。谁一把鼻涕一把泪啊？切，都抹人身上了，还说呢？能不能好？我手劲这么大。啊，没事，走吧。哎，刚刚干嘛不吭声啊？伤得这么重。就是。啊！我看你们都围着徐光耀，再说这点小伤也没什么事儿，我自己处理一下就行。走吧。哎，我去和酒店要一点酒精和绷带，先帮你处理一下。哎不，你要把衣服脱掉。哦。你都不敢看我，怎么给我包扎呀？谁说我不敢看啊？算了，这些伤疤太多了，怕吓到你，让他吓不到我，坐着别动。有点疼，忍着。好。你这些伤更疼吧？还好吧。你身上这么多伤，一看就是打仗冲在最前面的，你就不怕死啊？我身后的都是兄弟，我死也不能后退。
我是少帅，我得保护他们。难怪年纪轻轻就能让谭家军死心塌地的跟着他南征北战。你保护他们，谁保护你啊？我命大，没事儿。Thank you.